Hello， 大家好，现在给大家做测试的这一款是爱秀的旗舰产品50i 大振膜电容麦，测试的歌曲是暖心。这支麦克风是爱秀最高级的录音麦克风，麦克风最大的特点是中频非常厚实饱满，对于气息感不足的歌手有很强的支持，适合喜欢在家录制自己音乐专辑的歌手。如果想要购买的话，可以来 RC1010音效店来咨询哦。就觉得安心，因为你那双含笑眼睛，你像我猫一样好奇，聪明里有偏透彻杀气。Darling， 我想告诉你，其实我比你爱我更爱你，善解人意。浪漫话语，仿佛一切命中注定。你的体贴温暖了我的心，就像夏天的风吹过那么凉爽安静。我轻轻依偎在你的怀里，天空挂满祝福的星星。你的体贴温暖了我的心，就像倾盆大雨，舍不得淋湿爱你的心。我要唱给你听，陶醉在你给